太子选妃宴前，太子派人给我送来一盒罗子带，造型特别，说画眉最妙。可是罗肩刚画上眉间，却锋利地划破了我的眉，鲜血流了一脸。令仪，太子妃须出自崔家，可你容貌有失，未能赴宴，我只好选你庶妹做太子妃。不过侧妃之位依旧是你的，姑不会负你。后来庶妹一举中选，成了人人羡慕的太子妃，而我毁了容貌，成了京城中的笑话。我以为是我不小心毁了容貌，却在庶妹出嫁前听到她与太子交谈。多亏太子哥哥想到法子，在罗子带上做了手脚，毁了姐姐容颜，否则玉瑶如何与你长相厮守？若非你出身庶女，母后不同意你为正妃，我也想不出这个法子。太子妃要出自崔家，玉瑶毁了容，那太子妃就只能是你。待你成了正妃，我再迎她进宫为侧妃便是了，绝不负她。原来我不过是庶妹的踏脚石罢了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太子选妃宴当天。小姐，太子派人送了一盒罗子带来。上一世就是这盒罗子带，让我毁了容。姐姐怎么还不梳妆？时辰快到了。太子对姐姐真好，专门送来了罗子带。看来太子妃人选非姐姐莫属了。不如送妹妹几根。不行，这是太子哥哥给你的，我如何能用？长姐，我去外面等你，你快梳妆吧，时间来不及了。早知你们郎情弃义，我早成全你们。这一世，我定让你们心满意足。哎呀！快来人，叫大夫！姐姐怎么了？大小姐怕是不能入宫了，她刚画眉画坏了，说让二小姐先行一步。姐姐的眉怎么了？可要紧，画坏了再重画便是。怎么不进宫选太子妃？这可是大事。怎么会有血？妹妹再不进宫，怕是赶不到进宫的时辰了。我一会儿会想法赶上妹妹，妹妹先去吧，莫让崔府两位小姐都误了进宫时辰。姐姐，那妹妹在宫里等你。去吧，太子妃的位子我亲手送给你。虽说是给太子选妃，可皇后娘娘早透了口风，太子妃必须是崔家女。崔家嫡女除了崔令仪还有谁？太子妃人庸置疑，今日来的这些世家贵女，不过是争个侧妃位分罢了。太子殿下到！太子怎么会选崔家庶女为太子妃？崔家嫡女崔令仪何在？禀皇后娘娘，长姐出门前画眉时不慎划伤了脸，鲜血直流，怕是容颜有碍，没有进宫。她自知容貌已毁，不能再选妃，所以让玉瑶代表崔家进宫选妃，请皇后娘娘明鉴。划伤了脸，怎会这般不小心？明知今日选妃，崔大小姐会如此鲁莽？母后，姑看藩邦进贡的罗子带极好，赏了一盒给令仪，想必是她心急，没用过罗子带，一时没把握好力度，伤了脸。太子妃不能容貌有损。玉瑶虽是崔家庶女，但秀外慧中，知书达录。母后，儿臣心悦玉瑶，想娶她为太子妃。况且她虽是庶女，却也是崔家女儿，不是吗？本宫怎么没有接到禀报说令仪脸上有伤？皇后娘娘，长姐喜欢太子，一直想做太子妃，如今容貌受损，她不能接受，还在想法子掩饰，想赶进宫选妃。可太子妃是储妃，代表国家颜面，若因一己之私而欺瞒于天下，将来被旁人发现太子妃容颜有损，岂不是被天下人耻笑？臣女不敢欺瞒皇后娘娘，更不想让殿下因长姐之私而遭天下人非议，
所以将真相告谕殿下。母后，玉瑶心善至纯，儿臣很是喜欢，儿臣心意已决，已决定选她为正妃。既如此，来人，拟旨：崔氏玉瑶为太子正妃，则即日完婚。谢过皇后娘娘，只是不知姐姐伤了脸，以后要如何嫁人？你真是心善，若你长姐还想嫁入东宫，姑可允她侧妃之位，想必你们姐妹定会相亲相爱，也不会争高下。她容颜已损，有侧妃之位已是抬举，对崔家也有了交代。这是怎可让崔家嫡女做侧妃，庶女却做太子正妃啊？殿下慎言，我竟不知我何时容颜受损了。娘娘明鉴，太子选妃是国之大事，能获太子和娘娘青眼者得。令仪虽未中选，却也心服口服，但却不是容貌受损这个理由。太子可以说喜欢庶妹的模样，怜惜她的乖巧，心疼她的出身，但却不能说是令仪容貌受损而弃嫡女选了庶女。令仪，我知道你是用我送的罗子笛画眉毁了容，但这是你自己画眉不当，不能因为想做太子妃而说谎。我属意你做太子妃，可如今你这模样，我如何能选你为妃？我允你做侧妃已是不易，你是崔家嫡女，当知做太子妃的重要，身体发肤绝不能有瑕。太子殿下，令仪从未说过要做太子妃，进宫选妃是因为皇后娘娘的旨意，而且我不明白为何太子和妹妹颜之凿一口咬定我毁了容。我如今这模样，到底是哪里毁了容颜？妹妹，我自认待你不薄，为何你要如此害我，要毁我名声？我没有，张姐，我不是故意说出你毁了脸的事情，只是事关重大，我不想你骗了殿下，到时候闯下泼天大祸。姐姐还想掩饰什么？你难道用花钿将伤口掩住，便能骗过大家吗？长姐平日说我是庶女出身，不配为高门正妻，入宫选妃也只是你的陪衬，可如今是太子殿下选中了玉瑶，这也并非玉瑶的错啊。令仪，我一直以为崔家嫡女端庄大气，不是那样斤斤计较之人，没想到你为了一个位分，却如此心计，实在让姑失望。你说你没有划伤脸，你可敢当众把花地拿下？这也太过分了！就算知晓小姐脸上有伤，何至于要人当众出丑？女子当众卸妆可是奇耻大辱，何况还是崔家嫡女。太子要她当众卸下花髻，已是打崔家的脸面了。这崔家庶女好本事，引得太子这般处处维护。看她信誓旦旦的模样，难不成大小姐脸上真的有伤？崔令仪的容貌无人能出其右，若有伤也可惜了。太子不可无礼，崔家嫡女岂可当众卸妆？殿下，那花地是挡着伤口的，你这样岂不是要姐姐当众出丑吗？怎么，你不敢吗？皇兄也太咄咄逼人了些。崔大小姐名门贵女，你当众要人除下花钿，不管是不是，都不是君子所为。母后，皇兄此举实在唐突，不管如何，他都不该当众辱了崔大小姐的清白和颜面。远景，崔令仪是姑的侧妃，姑让她除下花钿与你何干？要你多嘴。太子殿下，令仪从未答应过要入东宫做侧妃，多谢殿下相帮。崔令仪行得正，坐得直，不过一个花债而已，他还决定不了我的人生。这是好好的呀，崔二小姐为何一口咬定大小姐毁了容？莫不是骗了太子，想自己当太子妃，所以一直冤枉大小姐容貌已毁？哼，谁知道里面有没有她的手笔？庶女心机深重，什么都做得出来。怎么可能？你明明受了伤，我明明看见你捂着眉毛的手上都是血。妹妹说的是我的手心吧？今日早上画眉时，
不小心伤了手心，所以出了血。不过大夫说只需好好养着，不会留下疤痕。你是故意的，你故意说受伤让我上当。妹妹在说什么？早上我的压臂不是告诉过你，我画眉时受了伤，何时说过我脸上受了伤？不过我误了选妃的时辰，还未恭喜妹妹被选为太子妃。太子怕是要好好查一查身边的人，为何送到崔府的罗子带里面却藏有尖利之物？幸好我的手先触了罗子带，便受了伤，发现有鬼。若是直接画眉，如今怕是已酿下大祸。还有这样的事，皇兄，你身边的人要好好查一查，若下次送别的东西酿成大祸就不好了。皇兄事忙，我可以帮皇兄查清楚，保证查得一清二楚。不必了，姑自己查即可，不用劳烦三弟。是姑误会了你，如今已选了玉瑶为正妃，但是你放心，你虽为侧妃，我会求母后京允以正妃之礼迎你进门。殿下，请恕令仪不能从，崔家女绝不会与人为妾。这可是太子侧妃之位，怎么会是妾？殿下，侧妃不过是名字好听些的妾罢。我崔令仪，崔家锦衣玉食养大的嫡女，若给人做妾，那日后崔家姐妹便都不用嫁人了，百年清誉毁在令仪身上，请恕令仪不能从。崔家嫡女是该有这风骨，若真为妾，崔家满门的脸还要不要了？殿下既然选了妹妹，她虽是庶女，却也是崔家女儿，与别的高门贵女无不同。祝妹妹和太子殿下百年好合，鸾凤和鸣。殿下，算了，姐姐向来骄傲，怎会甘心屈居我位分之下？不若过些时日，等她气消了，我再去跟她好好说说。若她实在不肯，大不了我让她做正妃，我做侧妃。玉瑶只愿与殿下长相厮持，不在乎这些身外虚名。崔令仪，你落选太子妃，姑又属意你做侧妃，你觉得这京城之中还有谁敢娶你？谁会与姑抢女人？是不要脑袋了吗？母后，皇兄既已选定，不如趁今日吉时，也为儿臣选一个正妃。儿臣觉得崔大小姐端庄聪慧，知书达理，儿臣想求娶她为正妃，请母后恩准。令仪这孩子，本宫本就是最中意的。如今景儿求娶，真是再好不过了。太子也好，三皇子也罢，崔家的人脉和资源能为皇后娘娘的亲儿子所用，这便是大喜。哎呀，皇后娘娘，这三皇子和崔大小姐真是天作之合啊！谁说不是呢？这才是天赐良缘。原以为错过了一门，没想到还有更好的等着，可不就是上天注定的缘分吗？令仪是本宫最中意的儿媳妇人选，本宫会亲自为你们赐婚，必定将这婚事办得风风光光。母后，令仪是姑选中的侧妃，她本是要嫁入东宫的呀。太子，你已选了正妃，侧妃人选母后心里有数，你不必再说了。崔家怎么会将两个女儿嫁给同一个皇子？休得再说。我从皇姐寺回来，才知选妃提前了，又说你被毁了容貌，母亲吓得魂都没了。这究竟怎么回事？怎么你从太子妃变成了三皇子妃？太子联合崔玉瑶在罗子带上动了手脚，想毁我容貌，幸而女儿机警，才没叫他们得逞。太子以为我已毁容，便当着满殿的人选了崔玉瑶做正妃。皇后娘娘不悦，恰好三皇子求娶，便当场为我和三皇子赐了婚。那个崔玉瑶真是好手段，居然背地里勾搭上太子，要毁你容貌。崔家锦衣玉食养着他，倒养出了一条白眼狼，居然连嫡姐都敢算计，好得很。逆女，跪下！你做的好事，居然敢算计你的长姐！你是不是打算她毁了容貌，你就顺理成章成了太子妃？父亲，
你向来疼爱姐姐，可我真是冤枉的。那罗子丹是太子送的，女儿什么也不知道啊。况且太子妃也是太子选定的，女儿怎敢反抗？为了崔家，只能应下。太子真是好算计，让你做太子妃，毁了令仪的容貌，让她做侧妃。崔家2个女儿都落在她手上，崔家便只能任她拿捏。好算计，好心机啊！你既然这般厉害，为自己争了一门好亲事，那便如你所愿，你便去做你的太子妃。但是从今往后，不要说是我崔家的女儿。爹爹，我也是你的女儿啊，我为何为自己争一门婚事？是因为你偏心长姐，只为她考虑，从不为我考虑。凭什么她的亲事就是太子妃，而我便要从一些高门嫡4子中选？我就不能做一个高门宗父吗？妹妹好糊涂，你以为高门宗父这般容易做？儿女联姻是2家之事，稍有不慎便是万劫不复。崔家有1个女儿入火坑还不够，还用2个女儿去填，那见不得人的去处，只有你觉得是洞天福地。姐姐说的真好听，若不是洞天福地，姐姐怎么费尽心机也要做太子妃呢？太子如今已选我为正妃，姐姐，你再不甘，也试着低头做个侧妃吧，也试试低人一头的感觉。崔玉瑶，东宫太子妃的位置只有你稀罕，我一点兴趣也没有，更别说当太子侧妃。你放心的待在东宫吧，无人与你抢那个位置。二小姐从今日起禁足，没有我和夫人的允许，不许踏出府门半步。皇后赐婚的圣旨未下，一切便还做不得定局。太子此番算计落空，只怕不会死心，他怕是还会纠缠不清。这段日子，你务必当心。女儿知晓了。小姐，太子殿下带了礼物，已进了太傅府，说要给小姐赔礼道歉。他是太子，若我不见就是大不敬。走吧。是姑想差了，也想得太简单，没想到差点害了你。只是玉瑶实在可怜，她是庶女，若进东宫还是侧妃，怕还是被人欺负看不起，所以我想你们是姐妹，必不会计较。她竟觉得因为是姐妹，我便会心甘情愿被毁了容貌，甘心做妾。可母后属意于你为太子正妃，我没办法。想着若你容貌有毁，母后便会同意我娶另一个崔家女。但是我想过了，这罗子迪只伤你眉间，而我不会计较你变丑的模样，仍会娶你为侧妃。这样你们姐妹都能同进洞宫，岂不成了一段佳话？如此理直气壮毁人容貌，还指望我因这番话感动？这种人既然是我朝储君，当真令人心寒。太子殿下，你明知女子容貌有多重要，还故意毁我容貌，你居然毫无悔过之意。可是我说了，我会娶你为侧妃，我会负责的呀。殿下，索性令仪无需嫁你。如今皇后娘娘已将我许配于3皇子，以后此事不必再提。令仪，这太子正妃之位，你就这么想要吗？可是若是弑夺了玉瑶的太子妃之位，你让旁人怎么说你？会说你小气，抢妹妹的湘君，对你名声不好啊。而且我说了，我不会专宠玉瑶，我对你们的宠爱必是一样的。大可不必，我不会嫁一个满心算计要毁我容貌之人，而且背着我与庶妹勾搭成奸，实在让我恶心。令仪，若你真的这么在意位分，那太子正妃还是让你来做。玉瑶懂事乖巧，想必不会计较这个。加上你如今容貌无损，又是崔家嫡女，想必换一个位分，母后必定愿意。殿下莫不是以为天下女子都可任你挑选，想娶便娶？令仪，收起你的脾气，姑已经让步了。皇兄是说要娶我的王妃吗？难道皇兄忘记了，母后已说为我与崔大小姐赐婚，她如今是我的未婚妻。今日母后院子里腊梅开了，我摘了一枝给你插瓶，没想到皇兄也在。多谢殿下，我很喜欢这梅花。我倒知晓京郊有一处赏梅极好，
不知殿下可有空与我一同赏梅？我今日正是来邀你去赏梅，没想到我们想到一处去了。袁景，你可知你在干什么？你在与我抢人！皇兄，这是御赐的婚事，父皇已知晓此事，极是高兴，已安排礼部拟旨，怕是圣旨今日便会下达。这样的赐婚，怎么算得上与皇兄抢人？何况皇兄不是当着众人说了，心仪的是崔二小姐，会娶她为太子正妻吗？满殿的命妇和贵女皆可作证啊！太子殿下，你不要御谣了吗？你后悔选我为太子妃了是吗？你哭什么？身为太子妃，要为孤分忧解难，如若可以助孤一臂之力，让出太子妃位又有何妨？难不成你和那些爱慕虚荣的女子无甚区别？你不是说愿意与我在一起，不论名分也心甘情愿吗？玉瑶实在害怕殿下心里有了别人，不再怜惜玉瑶而已。崔大小姐，梅花开得正好，何必在此耽误晨光？殿下说的是，走吧。谢谢。臣女与殿下赏梅归来，特折了几枝献于皇后娘娘。果真是世家女出身，知书达理，再大的风浪也不形于色。就是不做太子妃又如何？如今与我皇儿也是天作地设的一双人。正好我在为太子选侧妃，景儿，母后这里还有几本画册，你看看，可要为你选2个侧妃。母后，儿臣不恋眷儿女私情，有王妃一人足矣，不会再娶侧妃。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便是儿臣的想法。一生一世一双人，崔大小姐当真好福气。三殿下这般情谊，谁不羡慕？方才太子殿下那侧妃可是一口应下，笑得合不拢走呢。2个侧妃母家一文一武，正好助他，哪顾得上瞧那庶出的太子妃脸色？三殿下，嫁入皇家不比寻常人家，姐姐是崔家嫡女，一定比我更贤良。就算殿下娶侧妃，她必不会说什么的。殿下又何必负了京中女子的心？谁不知晓三殿下军功赫赫，是多少贵女的春微梦中人？太子妃此言差矣，真心爱一个人，怎舍得让他与人分享夫君？世间女子已诸多不易，何况嫁于皇家？我不想令仪嫁给我后不开心，我也许诺她，这一生只有她一位妻子。太子妃如此大度，是皇兄的福气。不过这样的福气，也只有皇兄享用了。看太子妃这般大度，上次皇兄在我府上看中的歌妓，不如就送给皇兄做个侍妾，想必太子妃也不会介意的。三弟此言当真？那歌妓姑可是惦记许久了。还是三弟懂姑，那姑便却之不恭了。崔家二小姐到底是庶女出身，小家子气，一点小事便来邀功，以为为夫君纳妾就是贤良。宫中女子，贤良算得什么优点？毫无用处。若非太子当初坚持要娶她为正妃，我实在不想认下这个儿媳妇。只希望太子的2位侧妃入东宫后，早日生下长子才好。那2位侧妃母家势大，绝非一个庶女可比的。虽说太傅府已不认那暗害嫡姐的庶女了，但到底是太子大婚，还是给她备了份嫁妆。这点子东西连大小姐的零头都不如，真抬进东宫，怕是让人笑掉大牙。宫里什么排场没见过，到时候往那儿一摆，堂堂太子正妃的嫁妆，连个侧妃都不如。放肆！谁许你们在这里嚼舌根？我可是太子妃。是，这不公平！母亲为姐姐备了100多台嫁妆，为何我的只有几十台？嫡母这是在苛待我！这是我的吩咐，你长姐的嫁妆由她母亲备下，你的嫁妆只按太傅府的规矩，庶女出嫁48台。因你嫁入东宫，为父还多为你备了20台，你还想如何？难不成府里的钱财全得为你备了嫁妆？其他姐妹又将如何？若你不满意，自可不要崔家的嫁妆，不做崔家的女儿，
让太子为你准备即可。瞧他那不敢吭声的模样，若无太傅辅佐后排，怕是连东宫的大门也进不去。宫里那是看人下菜碟的地方，一个太子妃只带几十台嫁妆进门，还不得被人笑话死？这位太子妃嫁妆才几十台，寒酸的都没法看。听闻柳侧妃府上可是备了100多台呢，两下一比，宫里就没见过这么穷酸的。皇后娘娘也不待见这门婚事，连赐给她的玉如意都捡的不是满翠的。对了，三皇子下月大婚，皇后娘娘可要亲自出席呢。何止啊，赐给三皇子妃的嫁妆里，好几台是皇后娘娘的私房提及，那才叫排面。嘘，都别说了，等两位侧妃进门，那才是好戏开场呢。你便是这样让下人打我的脸？明知我是庶女出身，也不会为我添妆，让我寒酸嫁进来，我面上无光，对你有何好处？你没有嫁妆与我何干？我为何要给你添妆？你可知三皇子为长姐添妆便是几十台，满京城都在说我抢了长姐婚事，结果却成了笑话。我可是太子妃，你的侧妃都比我更有面子。放肆！大婚之夜你便如此这般无状，实在让姑失望。你好好冷静冷静，今日便一个人歇着吧。不惜与父亲决裂，抢了嫡姐的婚事，我机关算尽求来的就是这个。听说了没？太子与太子妃大婚之夜竟没洞房，太子甩袖就走了，那太子妃独守了一夜空房，这往后在宫里可怎么抬头做人？所以说啊，人算不如天算，当初费尽心机抢来的婚事，如今落得这般田地，倒也是老天开眼。你们二人是储君与储妃，却不知轻重，大婚之言闹得满城风雨，徒让自己成了笑话，让本宫失望至极。母后息怒，是儿臣考虑不周。3日后两位侧妃入东宫，这一次莫要再出岔子。太子是储君，那侧妃开枝散叶乃天经地义，你摆这副脸色给谁看？若侧妃进宫，你再闹出什么不体面的事来，别怪本宫不讲情面。母后教训的是，回去好好反省，好自为之。太子殿下，你怎可如此对我？昨夜两位侧妃都和太子过了洞房花烛，殿下可欢喜了，赏了不少东西过去呢。侧妃比太子妃得了殿下看重，往后东宫谁说了算，还真不好说。人家母家位高权重，性子又温顺可人，太子妃拿什么争？怕是那点恩宠要到头了。在东宫可还安分？没再惹出什么事端吧？母亲放心，女儿一切都好。好，大婚之夜便与姑吵闹，闹得满城风雨。太傅，你养的好女儿，她如今是太子妃，有什么不是，殿下自行管教便是，不必知会臣。父亲，哼，太傅倒是个明白人。东宫两位侧妃温柔贤淑，从不顾添堵。她若有半分像他们，姑也不至于此。时候不早了，姑先走一步。你当初不惜害令仪毁容，也要抢她姻缘嫁入东宫，如今如愿以偿，往后便好自为之。路是你自己选的，如今哭给谁看？往后没什么事儿，少回娘家。你那些闹剧，太傅府丢不起这个人。两位侧妃轮流侍寝，我这正妃反倒连她的面都见不着。这东宫，我还待什么？我费尽心机嫁进来，如今便是个丫鬟，也敢在背后笑话我。娘娘若信得记奴婢，奴婢倒有个法子。什么法子？奴婢是娘娘的陪嫁丫头，
奴婢愿替娘娘去伺候殿下。你说什么？娘娘息怒。您想，殿下如今不肯来，可若是奴婢能在他跟前说上话，替娘娘美言几句，殿下高兴了，自然会念娘娘的好，同娘娘圆房。到时候娘娘若能生下长子，这东宫不还是娘娘说了算？奴婢不过是替娘娘搭座桥罢了。你说的是真的，奴婢是娘娘的人，不替娘娘打算，还能替谁打算？好，你去吧，等事成了，本宫不会亏待你。你是太子妃身边的陪嫁丫鬟。奴婢玉翠，仰慕殿下已久，今夜特来伺候殿下。你倒比他知情识趣。昨夜如何？殿下可说了什么？殿下夸奴婢伺候得好，说要抬奴婢做侍妾呢。太子殿下说，昨夜劳娘娘费心，今日晚膳会来娘娘这儿用。他终于肯来了，玉翠，你办得好。这次算你费心了，玉翠那丫头不错。只要殿下高兴，臣妾做什么都愿意。总算让我等到了，只要我生下长子，东宫还是我的。听说了没？太子妃昨夜总算得了殿下留宿。是啊，靠着把陪嫁丫鬟送上殿下的床，才换来殿下一个笑脸。长姐大喜，这是母后赏下的玉如意，我送与你添妆，也好放在嫁妆第一排，长个面子。那爸是要辜负妹妹的好意了。嫁妆的前面10台皆是皇上与皇后赏下的添妆，怕轮不到妹妹这柄玉如意。怎么可能？你只不过是皇子妃，怎么可能赏这么多？给崔家嫡女的嫁妆肯定跟给庶女的不一样啊。虽然某人是太子妃，又如何呢？对啊，三皇子可是帝后最喜欢的嫡幼子，而且三皇子战功赫赫，他怎么好意思比？新郎官到！三殿下可真俊，崔大小姐好福气。一生一世一双人，听说三殿下亲口许诺不纳侧妃，这等情深，谁不羡？令仪，我来接你了。三殿下，小女便交给您了。岳父放心，我此生定不负她。这排场比上个月太子大婚还气派，那能比吗？崔家嫡女身份尊贵，三殿下又是帝后的心头肉，这门婚事天家能不看重？来了就好。昨日大婚礼成，本宫心里这块石头总算落了地。让母后费心了。太子也来了。昨夜殿下歇在我屋里，这个位子轮不到你。哼，昨夜是昨夜，今日谁离殿下近，谁便能坐殿下身边。我才是太子正妃，你们够了！太子，你的后宅如此混乱，你便放任不管？太子妃若无能，无力掌管东宫的话，吴嬷嬷，从今日起，你便到东宫，替太子妃好好管管内宅。老奴遵旨。景儿，
随朕去书房说说话。儿臣遵旨。殿下去吧，臣妾正好陪母后多坐一会儿。若太子无事，便退下吧。皇后娘娘竟然派了吴嬷嬷去东宫管事，这太子妃啊，算是彻底被架空了。如今连个嬷嬷都能踩在太子妃头上，也是她自找的。江南盐税一案，你办得漂亮。几个老臣在朕面前夸了你数次，说三皇子沉稳干练，颇有朕年轻时的风范。父皇谬赞，儿臣不过是按父皇的旨意行事。启禀陛下，三殿下督办的盐税一案，账目清明，上下皆服。三殿下军功赫赫，如今政务上也这般得力，实乃社稷之福。殿下，这是崔家几代攒下的人脉，从今日起都交到你手上了。岳父以何足相托，我必不负所望。殿下心中有数便好。太子那边形势越发昏退，朝堂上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这储君之位未必就一成不变。夫君，如今你在朝中声望日盛，也有压过太子之时，越是这样，越要提防暗箭。你放心，你和崔家，我定护周全。你还有脸哭？自娶了你，姑在朝堂上处处被人压一头。你这庶女出身，真是害死我了。当初若娶了令仪，如今被父皇称赞的人就是我。殿下，我是你的正妃啊。正妃，你若有半分用处，姑也不至于后悔娶你，还不如早日让贤把正妃之位让给侧妃有贤能者来当。姑今日便把话放在这儿，哪位侧妃先生下长子，姑便奏请母后抬她为正妃。如何？本宫的身子可有大碍？娘娘只是体虚，好生调养便是。夫体内寒气极重，是长期服用大寒之物所致。恕老朽直言，夫人此生盼待是难有子嗣了。可这是何时下的药？至少有3、5个月了。3子月，那就是从我嫁入东宫起，他们就开始给我下药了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给我下药？既然知道了，又何必再问？以你的出身，若生下长子，对孩子来说并非好事。你一个庶女，实在上不得台面。当初我选你做太子妃，太草率了，只是如今后悔也晚了。不过你放心，即便没有子嗣，我也不会休你。日后荣华富贵，少不了你的，只是后位，你便别再奢望了。好啊，既让我绝嗣，那便一起绝了吧。妹妹今日辛苦了，这是我亲手炖的补汤，妹妹趁热喝。姐姐有心了，这些日子姐姐常来看望，倒让我受宠若惊。都是自家姐妹，客气什么？太子妃这是转了性了，之前闹成那样，如今竟然这般贤惠，怕是认命了吧？反正也争不过，不如坐低服小，往后也能求个好下场。是呀。令仪，太医，快传太医！恭喜皇上，恭喜皇后娘娘，三皇子妃这是喜脉。好，今日本宫寿宴，这才是最好的贺礼。赏，重重的赏！你想吃什么？渴不渴？冷不冷？殿下，我没事，你别这样。三皇子妃真是好福气，刚大婚半年就有了身孕，帝后又这般疼爱。你看三殿下那紧张的模样，真是含在嘴里怕化了。太子，
你比你皇帝成亲更早，3位妃嫔至今没有动静，不如趁着太医在，一并看看。怎么了？吞吞吐吐的。回娘娘，太子殿下和2位侧妃都被人下了绝子药，此药极猛，怕是再难有子嗣了。你说什么？去查，给本宫查，谁敢害太子绝嗣？不必查了，是我下的。殿下可是震惊、心痛？那你可知，臣妾得知被你亲手下了绝子药时是什么心情？对自己选定的太子妃下药，这样的人配做储君吗？既然你让我生不了，那就大家都别生了。药是我下的，罪我认。他这是早服了毒，只等速死啊！好一个太子妃，胆敢下毒谋害储君，好大的胆子！而你身为储君，竟给自己正妃下绝子药，害人害己，自食恶果，朕怎么养出你这样的儿子？父皇，儿臣知错，儿臣够了！来人，将废太子妃抬出去，太子押回东宫，无朕指日不得踏出半步。陛下，太子绝嗣，以师继承大统之资，为社稷计，臣请废太子。储君无后，国本动摇，何况3殿万文武兼备，深得朝野之心，请陛下早定大计。太子失德，残害正妃，不堪为储君，即日起废为庶人，发配青州，无诏不得回京。儿臣领旨谢恩。退至一旁，新太子车驾入宫，闲杂人等避让。令仪，你还好吗？车驾向前，正如我们各自的人生背道而驰，越行越远。